就在近日，岛内闹出一则乌龙事件。据观察者网1月4日报道，台军引以为傲的航母杀手雄风3型反舰导弹经纬仪在寄送瑞士维修的过程中，竟被辗转送到了大陆山东进行维修校正工作。而台军在收到厂家寄回设备时，才发现该邮件竟然是从山东青岛流亭机场发货的。毫无疑问，此事一出，立即引起了岛内的舆论热议，各种质疑声此起彼伏。岛内网友称，台湾武器的关键信息是否已经泄露了？在各方的压力下，台中科院不得不出面回应，在经纬仪送去维修前，就已经卸下来所有的信息储存卡，在送回后，台军相关人员已经对其进行了详细检查，并未发现被植入任何黑客软件。此外，经纬仪仅仅负责精度矫正，因此无需担心信息泄露的风险。然而，台中科院的回应立刻遭来了各方的嘲笑，不少人猜测，或许大陆根本看不上台湾的军事武器技术。不过，值得一提的是，雄风3型导弹是台军自行研制的第一款超音速反舰导弹，据悉其射程约400公里。自从该导弹服役以来，便被某些台媒称之为航母杀手。也正因如此，台军非常重视该导弹的零件。不过，雄风3唯一的实战战绩，其实很多人都有印象。当时台军雄风3导弹突然向台湾海峡发射，当时有人笑称，解放军官兵已经做好了建功立业的心理准备。结果台军导弹打中了海峡中间的一艘台岛渔船，不少岛内网友讽刺其是渔船杀手。事实上，该经纬仪是在瑞士莱卡集团采购的，由于部分设备瑕疵，目前还在保修期内，所以台湾代理商送回瑞士原厂维修。对于为何将经纬仪送往中国大陆维修，莱卡集团本部做出了回应，这是在考虑到各项因素后，莱卡集团做出的慎重考虑，并不是随意抉择的。可以说，连莱卡官方都认可了中国大陆的实力，这也是中国大陆发展的又一个例证。由此可见，岛内已经离不开大陆，不仅体现在军事工程技术上，还体现在大陆的软件上。此前，蔡英文当局效仿美国，以危害台湾信息为由，下令禁止使用大陆多个软件。目前，岛内各行政机构以及下辖单位已经执行，不过民进党似乎有意扩大至全台湾。然而，就在台当局刚下禁令时，苏贞昌却给了台当局一巴掌。苏贞昌此前将选举失利归咎于大陆的社交软件，如今却口嫌体正直，背后偷偷使用大陆软件。据环球时报1月4日综合报道，台行政院长苏贞昌在脸书发出的视频，被发现制作手法模仿大陆社交软件中的影视剪辑风格。他于3日对此进行了否认，但岛内舆论仍紧追不放。据悉，苏贞昌所发布秀政绩的宣传视频，开头便用大陆电影解说常用语。注意看，这个男人太狠了，其中太狠了3个字被多次提到，并且使用的语音是大陆常用的 AI 配音，甚至连剪辑的软件都是大陆的。注意看，这个男人太狠了。上任行政院长第一天，为了挡个小猪瘟，宣布机场行李100%要检查。机场打电话回报旅客已经排队30公尺，这男人竟然说排300公尺。毋庸置疑，对于苏贞昌的双标行径，岛内不少人嘲讽，用大陆软件喊进大陆软件，绿能你不能。可以说，无论是台军导弹仪器送来大陆维修，还是苏贞昌事件，再一次向大家证明了台湾离不开中国大陆。台当局自欺欺人，天天喊着脱钩，但是岛内民众拎得清，他们更愿意去认识、了解真实的大陆，两岸统一势不可挡。